10月1号，伊朗对以色列发动大规模导弹袭击后，以色列方面誓言报复，双方呢也互相放狠话。目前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中东地区会不会爆发全面大战？那么从黎巴嫩跟以色列的冲突升级，那么新的主战场出现，以及呢伊朗呢它从幕后转向台前的这么一个角色变化的话，其实中东的冲突呢已经是在扩大化了。很多人说，现在实际上第6次中东战争呢已经打响了，只不过是说因为在高科技的加持之下，也因为中东抵抗力量采取的更多的是一种呢非对称的战术，所以导致我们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双方的烈度呢并没有人们想象当中所谓大战的那样的大。但是如果你看到现在战争的这个影响面，其实已经是非常大了。那么对于伊朗来说，这个以伊朗为首的中东抵抗力量，它的主要策略呢，就是说要保存实力，因为他们料定的是说，以色列你虽然军事实力很强，但如果你长期搞消耗的话，那么我是光脚的，是不怕你穿鞋的。所以他是这样一套思路，所以他们不会主动的去谋求把这个地区的冲突呢再一步升级。那么现在伊朗呢对以色列呢叫板说，我已经对于你接下来的行动布好了局了，然后已经呢有了这个10个所谓的这个应对的方案了。那么他这样的一个放话呢，实际上也是想告诫一下以色列，就是说，如果说你能够避免在接下来打击报复的环节当中，避免去攻击我的关键设施呢，或许我们之间的这个冲突呢还是可控的。所以接下来到底会不会有进一步的升级，还是取决于2个因素，一个是以色列的报复力度究竟会有多大，第二个呢就是要看美国对他的支持力度能有多大。伊朗方面已经放话，就是以色列胆敢打击伊朗核设施的话，伊朗将会改变核政策。这句话的具体的含义是什么？非常重要的一个信号呢，就是说伊朗方面提出，考虑要退出这个核不扩散条约，就是 NPT。核力量有2个评价指标，一个是它的投送能力，一个是它的这个武器化和小型化能力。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伊朗在这个对以色列进行第2轮报复的时候，已经体现出来它的投送能力，某种程度上是过关的，因为突破了这个以色列的这个防空体系。那第2个方面就是它的这个核武器的武器化以及小型化的能力了。这个实际上长期以来以色列方面关注的是，伊朗把这个核武器制造出来的窗口期是多长？这个方面就牵涉到伊朗在这个核浓缩的这个技术水平上，以及这个整个这个核工业它运转这个顺利程度上，所以从这方面讲，伊朗也是实际上在通过这一轮的这个导弹打击，以及这个提出这个退出 NPT 退出这个核不扩散条约，来给以色列释放明确的信号，就是核威胁实际上是升级的。从以色列的角度，他对伊朗的一些做法让我感到困惑的地方就在于，以色列究竟想干什么？就在这个问题上，我也和以色列的智库专家，包括这个军方的一些退役的将军们，就深聊过很多次。以色列方面实际上，在这个去年的10月7号，这个阿克萨洪水，就是新一轮巴以冲突爆发之前，他们几乎已经就要接近完成他们的战略目标了。他们的战略目标是什么呢？就是说，他们希望通过这种地区联盟遏制的方式，来打击伊朗，来孤立伊朗，来封闭伊朗，然后尽可能的促成伊朗内部的政权崩溃，就是不战而屈人之兵，这是他们长期的一个谋划。所以在过去的很长一段时间，以色列就希望通过这个和美国一起不断的给这个周边的阿拉伯国家、伊斯兰国家来宣扬这个所谓的伊朗威胁论，然后让大家都很害怕，聚集到一起，然后去建立反伊朗的地区联盟。所以以色列一直以来的这个目标都是希望以一种非战的形式，来扼杀伊朗政权。阿克萨洪水行动爆发之后，当时的那个黎巴嫩真主党的这个纳苏鲁拉就直言，就是这次行动给周边的这些国家，就是说让他们要远离以色列，不要因为和以色列的这种和解来影响整个这个伊斯兰的事业。这个我们可以理解为以色列原来执行过一个战略，而且这个战略可能已经接近于成功了，但是突然被打断了。而目前以色列，是不是还没有形成新的战略，只能够走一步看一步了？唐女士，您怎么看？我们说伊朗的威慑主要有3个支柱，一个是它的这个抵抗阵线，就是说这些代理人，但是被以色列极大的削弱了；另外一个是它的导弹，而以色列和美国也一起证明了他们很大程度上能够防御住伊朗的导弹。
那么第三个就是这个核武器开发。从我们的视角来讲，你把前2个都打掉了，你这不是把伊朗往第3条道路上逼吗？但是在以色列人看来，就是我不能相信，或者我不能把我的国家安全基于说伊朗不去开发那个核武，这是以色列的一直以来的一个战略思维。然后在10月7号以后，他这种不安全感急剧的扩大以后，我觉得以色列他的那个情况可能不是说去反思我之前这种，他可能是觉得我做的还不够，我的这个威慑还不够强，我要尽可能的去加强这种威慑。当地时间10月11号，黎巴嫩国民议会议长纳比贝里接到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的电话，40分钟的通话中，双方讨论了当前局势。纳比贝里领导的阿麦勒运动为黎巴嫩什叶派政党，与黎巴嫩真主党关系密切。而布林肯选择在以色列与黎巴嫩真主党冲突持续升级之际打来这通电话，被外界认为释放了不同寻常的信号。有媒体爆料，布林肯近日还曾致电卡塔尔、埃及和沙特阿拉伯领导人，要求他们支持黎巴嫩选出一位新总统，但并未获得同意。分析认为，拜登政府的这几通电话是有意利用以色列对真主党的攻势，趁机赶真主党出局，包含了明显的政治算计。有观察指，随着加沙冲突的加剧并外溢，美国口头言论和实际政策之间的差距正在扩大。外界广泛质疑，美国是真的无法控制以色列，还是借机推进有利于自身的政治意志？以色列对黎巴嫩南部开战之后呢，实际上效果也是有限的，这个也遭到了这个黎巴嫩真主党就地反抗的一种，也包括对以色列士兵的这种杀伤，这种程度是要高于在南部加沙地区的。所以也有一种说法说，真主党可能存在2套班子，就一套班子是这个比较表面上的，另外一套班子隐藏在下面。就当第一套班子出现问题的时候，下面这一套班子仍然能够顶上去。不管这种说法是不是真实存在啊，但是我们确实能够从现在的这个黎巴嫩真主党在南部抵抗以色列进攻的这种状况来看到，黎巴嫩真主党还是有一定的能力的。那么10月8号呢，黎巴嫩真主党在谈及推动与以军在黎巴嫩境内实现停火问题的时候呢，改变了近1年来的立场，没有将这件事儿同加沙地带实现停火绑定。唐女士怎么解读？真主党以前的他的一个基本政策是既在河边走，又要不湿鞋。一方面，我要体现出我对加沙的这个哈马斯是有所策应的，我作为抵抗阵线，我也在一直攻击以色列。但另一方面，我又不希望遭到以色列过于严重的这个报复，把我彻底拖下水，或者对我造成非常严重的损害。可是我们看到今年9月份，这个局面已经彻底被打破了。真主党不要说失鞋了，可以说他半截身子甚至大半截身子都已经入水了。那在这种情况下，你再去搞这个挂钩，在战略和战术上，我觉得意义都是非常有限的。但是不是我们也可以认为是？黎巴嫩真主党提出来，不管加沙停不停火，我们这儿都未必停火，就存在于这样一个关系。就实际上它不一定是更加的软弱，它只是说是调整立场，就是过去是一种就是说一个第三方的方式出现的，现在它已经是当事方本身了啊。另外就是说，它调整立场，这个释放停火信号，也确实存在一种状况，就是以色列近期的攻势实在是比较猛。所以这个无论是伊朗方面还是黎巴嫩真主党，他们都需要一个时间来喘口气儿，尤其是需要一定时间来解决他们这个内部被渗透的问题。联合国驻黎巴嫩临时部队的阵地遭到了攻击，引起了国际社会的公愤。以色列为什么敢冒天下之大不韪攻击联合国的部队？他们究竟有什么意图？唐女士。首先，即使是像以色列的话，他也不敢承认他是去故意攻击联合国的维和部队。他也只是说，因为在附近发现了威胁，所以去进行了一个攻击，相当于是说这最多就算是一个误伤。我觉得他通过这个攻击，至少可以有2个意图或者目的吧。然后第一个是要显示我在黎巴嫩南部的决心是很大的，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以色列包括国内都存在一些对联合国的负面的情绪，那么
以色列这样的行为，它在国内其实是能得到一部分人，特别是一些右翼、极右翼的较好的。这个对于以色列的右翼来讲的话，可能还是一个在内政上得分或者巩固它基本盘的行为。6月13号，美国五角大楼发言人赖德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总统拜登指示国防部长奥斯汀在以色列部署一套萨德反导系统和系统操作人员，此举旨在加强以色列在伊朗导弹袭击后的防空能力。据悉，美国将向以色列派遣约100名美军以操作这套系统，这是自去年10月7号新一轮巴以冲突升级以来，美国首次向以色列部署军队。这次部署无疑将使美军更接近不断扩大的中东地区战火。敏感时刻，五角大楼宣布，美国将向中东派出数千名军人以加强安全，并在必要时保卫以色列。还有报道称，增派的力量包括 F-15E、F-16和 F-22战斗机和 A-10攻击机中队及提供支持所需的人员。这些战机原本应该轮替已经驻扎在那里的几个中队，现在部署在当地的空中力量实际上已经翻倍。有分析指出，此举意味着如果多线冲突持续扩大，美军不排除亲自下场。In fact, many times it's been extremely harmful. In other times, the U.S. has been directly complicit in the violations that we're seeing taking place over the last almost year now. The fact that we're giving green light to one of our closest allies to continue targeting civilian life in a manner that violates international law and all really international standards. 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也说，以色列正在面临着7线作战。那么，冲突爆发1年来，以色列到底有哪些得失呢？张女士，巴以冲突爆发至今，那么在这一轮当中，如果说以色列有什么得的话，那么主要是展现了它的军事的优势，又这个去巩固了它所谓中东小霸王的形象，并且呢也显示了它的情报战呢、电子战呢和新战的能力。那么可以说江湖上又多了一些关于摩萨德的传说，但是呢它的失分项也是很多的。首先我们来看，在这个冲突爆发的刚开始，内塔尼亚胡曾经定下了3大目标，但是现在呢其实一个都没有实现。包括他的这个人质的解救问题，那么他在3个目标还没有实现的情况之下，又给自己加了一个第4个目标。而现在看来，随着黎以的这个关系越来越紧张呢，实际上他的这个第4个目标呢，现在看来也是很够呛的。而从一个时间的这个长线来看的话，下一代的很年轻的一些反以的力量也已经被动员了起来，因为在这一场战争当中，有太多的年轻人面临着自己的这个家庭的破碎、流离失所等等这些困境。此外，以色列在这个国际场合上也面临着越来越多的外交的谴责，它的国际的声誉在显著的下降。那么最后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最近在以色列境内以它的控制区也出现了一些暴力的袭击事件。那么所以说，以色列可能他们想要达成的那种安全状态，可能目前是有点困难了。这次已经打到1年了，以色列似乎是有点拖。之所以拖呢，这恐怕和内塔尼亚胡个人的政治利益有关。但是拖又能够拖多久？如果一直延续下去的话，对于以色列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李先生，其实他也不是自己想拖，因为这个从加沙的这个军事行动的角度来说，以色列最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他的人质始终没有追回来，所以内塔尼亚胡必须要给国内一个交代。因为在战争爆发之前，内塔尼亚胡已经深陷多个就是政治漩涡当中，可能自己的这个位置都不保了。所以其实我们现在要判断这个以色列是否会陷入长期战争，第一个方面就是大家刚才都提到了美国大选，就美国大选之后啊，无论是这个民主党还是共和党上台，这个以色列这个会做出这个一些不同方向的回应。另外一方面，俄乌冲突和中东局势形成了某种程度的联动，所以现在这个状况下，伊朗方面还会就是不论是出于什么样的想法，就是要以止战或者是要这个避免扩大化为主啊，希望以色列能够尽早收手。但如果过了这个窗口期，到后面，如果俄乌冲突再继续延续的话，以色列未必就能始终坐在庄上了。中东战火是否会给美国大选带来10月惊奇？张女士。我觉得不大会给美国带来10月惊奇，因为首先呢，
中东的冲突啊，它并不是美国大选的一个决定性的因素。那么其次呢，就是说这个战争已经打了1年多了，它并不是一个突发事件，所以打到现在呢，实际上美国也是有预期的。那么在目前的这个形势之下啊，当然最大的变量就是说，无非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如果说它和伊朗的这个关系升级，并且真的造成了国际油价的上涨，那么或者说是地区层面把这个沙特等等也卷入进来了，那么可能会有一个很大的影响。我们也注意到啊，近期美国副总统哈里斯拒绝回答内塔尼亚胡是否是真正的亲密盟友这样一个问题。唐女士，哈里斯这样的一种说法，或者说这样的一种表态，释放出了什么样的信号？我觉得这个特别有意思的就是哈里斯他面对这个问题，他确实是没法回答是或者不是。如果说是亲密的盟友，我们知道最近美国知名记者他的爆料里头提到，拜登私下对内塔尼亚胡是非常不满、非常不客气的，甚至提到内塔尼亚胡就会忍不住那个爆粗口。但是考虑到美国国内强大的这个犹太游说集团，然后这个势力，他又不能去说内塔尼亚胡不是自己。不是那个美国真正的亲密盟友，这其实也折射出来，就是美国和以色列这种非常微妙的，然后还经常变化的这种关系。